来了，能看见了吧？我应该点哪儿啊？这儿。哎呀，我要唱今天的一首很重要的歌。我就少播一会儿，给你聊一下，一会儿还要下去。能听见我说话吗？我还在寻找一个依靠和一个拥抱，谁替我祈祷，替我烦恼，为我生气，为我闹，幸福开始有缘分，让我们慢慢紧靠，然后孤单被吞没了，无聊变得有话聊，有变化了，悄悄我长睫毛是你最美的记号，我每天睡不着，能听见我说话吗？想念你的微笑，你不知道先进武器，什么是先进武器？听不见我说话吗？哎呀，我把音乐关了。昨天那个夏天，微风吹过。
还是暖和音乐呢？这音乐关不了啊。可以关了。要看看谁要跟我连麦吗？嗯，没化妆啊，是我。痦子都能看清。是啊，在哪？在歪歪公司。说话声音特别小，看。这也是最大的音量了。你是灰儿吗？我是飞儿啊。什么动没？还是小胖？哎，猜呢？没有。等一会儿就忙完了，还有一点事情。其实我告诉你，歪歪公司老好了。来吧，你们喝什么？你们想喝什么？先给你们放这儿哈，先给你们放这儿。再等一下。明天好像够呛能回去，还有一些事没弄完呢。后天就能回去了，后天是宝回来。我总觉得这样好别扭。做完怎么弄？这玩意是咋弄的？等会我演演去啊。